带去读唐诗。清明夫人，作者李白。我爱明夫子，风流天下闻。红颜弃颜面，白首我相恨。水月冰中行，梅花不识君。高山暗可仰，独处一清芬。简介：李白游历天下，再次到襄阳，专程要来拜访毕生最敬重的明夫人。哪会知阴差阳错，明夫人远游无知的，所以特别写下这首诗来存念。首联呢就点破诗题，规首呢拢贯穿伫起句的“我爱明夫子”结转成篇。中这两联呢，红颜弃颜面，白首我相恨。水月冰中行，梅花不识君。敢像一幅高诗的温逸图，来刻画风流潇洒、安然自如的明夫子飘逸的形象。红颜对白首，对少年甲老年的对比；颜面对相恨，是比如富贵甲淡白。这幅图呢，一边是达寡贵人的车马眷属，另外一边呢是高人稳士的上风得魂。敬爱明夫子，却是宁愿弃仕途，离书温顿，把酒临风，假情赴约清空。上风我别魂之字，我呢，敬爱当引领入胜。阮人家像看到明夫子潇洒飘逸的神态在高山流水，也更加被读见李白对伊敬仰之情。到上尾联，则照诗经小雅的典故，高山仰起，景行行起，微凉点睛，道出到高山暗可仰，独处一清芬的赞叹。顶一句呢是大声俄鲁明夫子的品德，亲像高山的巍峨，比老叫人家简单轻的见面呢，所叫暗可仰的佳谈。下句紧紧的接落去，就是讲手呢就留这首的诗，表达对伊文采尊领、高风亮节、永远难忘的敬仰。这两句的意境，虽然有淡薄未当见到的可笑，也无对明夫子的敬爱呢，却是永恒不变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歹，有气质，还有文采。读诗快乐哦！